大家好，我是刘俊成，欢迎收看北京客。大家好，我是裴，这里有国际朋友圈跟您分享不一样的态度与人生，有请今天的国际朋友圈。有请。哎，裴林啊，嗯，其实以我的这个身高，我以前在我们家乡老自信了，但是来到北京之后，就突然觉得，哇，天哪，高个怎么那么多呀？对，尤其是小的时候哈，爸爸妈妈都怕自己孩子长不高，心想小的时候就是打打篮球啊，就是练练游泳啊，就是多运动运动，是不是能够长高一点？生怕长不高。嗯。但问题是，真正长高了就没有烦恼了吗？我觉得。看了今天的节目，大家一定会觉得不尽然。哎，那接下来呢，我们就要为大家请出的是被誉为世界第一高的夫妻孙明明徐燕夫妇俩，有请。有请。哇！哇！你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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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欢迎欢迎欢迎，欢迎夫妻俩来。让我来感受一下这个巨大的手。哎，您大概有多高？2.36米吧。2.36米，徐燕呢？将近1.9米。你知道那个徐燕，其实她穿的是平底鞋，来侧过去让我们观众看一下她的鞋跟。你看我的鞋跟，你看她的，不，咱们这还能不能录了？还能不能站在一起？我想站在徐燕旁边。也不行，也不行。算了，我还是回去吧。孙明明，前北京首钢男篮运动员，身高2.36米的他是国内最高的篮球运动员。他的妻子徐燕身高是1.9米，曾为手球运动员，夫妻二人的身高加起来达到4.26米。一直以来，姚明2.26米的身高往往是中国高度的象征。他的妻子叶莉身高是1.9米，夫妻二人身高加起来为4.16米，不过仍然敌不过孙明明和徐燕夫妇的4.26米。2015年，孙明明夫妇被吉尼斯世界纪录认定为世界最高夫妻。在北京客的现场，我们的国际朋友圈也集体被这对夫妻的身高震撼住了。来比一下手有多差多少？还行吧。这个他的手，来，你把手放这儿，我把手放这儿。我的手跟宝宝的手一样，就是妈妈和宝宝。哦。比手的时候就是妈妈和宝宝的手。对。你这个鞋子是穿多大码的呀？你们猜呗，猜一猜吧。经常像你们应该总喜欢运动。王鞋不叫板是吗？你穿多大的吧？我觉得44吧，你应该是。我是44，猜对了。那我猜你的这个现在有压力。我觉得是50整。差不多少，没有我准。我应该是53吧。53吧，差太多了好吗？我有一个特别大胆的想法。嗯。你说明明把这个双臂伸出来，是不是能够把我们现在场上的这几个人全都给包围住啊？应该两个人应该差不多这么多。我觉得不止。对对对对对。余哲也瘦。看看，还是抱不过来的。哇！可以，哎，五个人全都抱到了。还能再来一个，真的。五个人全都抱到了。谢谢。其实刚在节目开场的时候，我们还说了被誉为世界第一高的夫妇，这个称号是怎么来的呢？是比杨平他们两口子也高吧？应该是，因为他这个是通过吉尼斯认证的。啊、哦，当时吉尼斯认证是他们怎么知道二位的？有一些媒体会知道说，如果我和徐燕结婚，可能是会成为世界最高夫妻。这样可能吉尼斯这个，因为在北京他有这个有一个分布，有分布，这样他就知道，通过微博啊，他就找到我。他首先问，就是你这东西感不感兴趣？嗯。还有你的时间，因为你他不是说，他说了就行了，他需要一个测量。要一次测量就够了吗？肯定不是，啊，他要需要去专门的医院机构，一天要测量3次，早中晚。早中晚就是看你这身高是不是有一个每个人都浮动的空间吗？不是，有个综合指数。嗯，每个人都会有浮动。你的早上和你的晚上身高最起码差1厘米。对，二位这个世界最高的夫妇俩加起来的身高现在是有2.26米。我特好奇，你们俩在家的时候是一伸手就摸着天花板了？差不多，这不擦灯啥省事吗？哎呦！既然来到我们节目哈，我们节目呢有一个规矩，就是
但凡来的嘉宾每个人都要说一下自己的人生态度，你每个人都说一句好不好？我觉得身高对我来说，身高改变命运吧。身高改变命运。嗯，许愿呢？我也差不多，因为我也是因为身高，然后改变了我的那个生活和未来的发展。身高找到了老公，因为身高。可以吗？2米36的孙明明和1米9高的徐燕，这对普通的小夫妻，因为高人一等的个头，让他们备受瞩目，身高也因此改变了这两个人的命运。那么在生活中，这对世界最高夫妻的日常又是什么样的呢？徐燕她有1米9，但是关键是老公更高，你们俩也相差了将近半米呢。嗯，这种组合，来，咱们进入到今天的朋友圈第一条评论。像这样的一对夫妻俩坐在你们面前，直观的感受你看，因为半米太远了，我特别好奇他们是怎么接吻的，特别是第一次。问的好细节。可能慢慢的那个半米过去了，那个接吻的那个想法就不好意思了。太远了是吧？走好远。坐着吗？坐着。哎呀，我坐着。太笨，这就坐着差不多少了吗？不可能站着没接吻过吧？那不行，就是偷偷摸摸的不能站着，站着别人都看着了。坐着不显。他们俩坐在那儿，除了气场很压人之外，我看到他们两个，我满脑子全都是问题。就两个人生活当中肯定会有很多的不方便呀，比如说坐车，比如说一起出去逛街，比如说自拍。对呀，自拍。拍到的都是空气，怎么办？对呀，这就是自拍吧。还有自拍，你看，因为你自拍我胳膊也长啊，对不对？这道理是一样的，就你照相似的。这是我拍的吧？这应该是女孩拿着手机。对对对，其实就是一种习惯。嗯嗯，因为他不是突然之间一天就这么高了。学会了配合别人。你不能去改变任何东西，只能改变自己。哎，那我想知道，我还有一个问题啊，就是你的车是定制的吗？就你不是，敞篷的。不是，其实，在中国来说，车必须是统一规准标准的，要不然你是落不了牌照和检测不会通过的。那行驶起来方便吗？其实辛苦，我坐着不会很高，就是腿长，什么车都能坐的。你不可能说每个车都是像你们说的把座椅拆开，它也不现实。嗯，因为你自己家的车和你可以怎么坐都行，那你出门呢？对啊，包括你说，比如说还有人问说，你说床不够长，那你出门酒店不可能每天都坐一个大床放着放着，你不来那床就空着吗？别人不去住吗？其实我有我们的招儿。你不，因为啥？你不可能说这酒店专门做一个大床给你放那儿，你走之后怎么办啊？对不对？对。他只是说有的酒店可能服务的好点，给你加一个床，放在床头，但有的没有，像我们出去比赛都是两人一个房间，都是标准间，那怎么办？我们会找每个酒店都有那种软凳，你知道吗？对，就是那种软凳，放在床头、窗尾那儿就可以了。或者是说还有一招，每个床都有床垫的，对吧？把床垫子拽出来，大概20公分。完之后，这不就剩下一个空吗？再要一个被窝，朝那个把它填满了，填满，把枕头放那儿当枕头。哎呦，还真是。然后我想问一下，您体重是大概是多重？体重大概一个大概。猜一下，我猜一下，180斤。他的声音，你抖什么？你有多少斤？不是，是太高了，太低了，不是我啥啥、这个，我真的不知道。我你多少？你我给你猜你的体重，你别说话。嗯，你的体重你多高？1米85。你应该在160斤左右。130。你才135。才135啊？真的？那么瘦啊？那个，我上去没关系，135。这么瘦啊？135厘米。对呀、我媳妇就说我太瘦了。好瘦啊！还好瘦。你多少？160。你最起码160斤。我1米84吧。你最起码你应该是在75公斤吧？就是。75公斤。对，75公斤。你看，75公斤。好准。150斤。没错，好准。对。那你猜猜他？他有多重？我觉得240。240斤。被我们高猜。我最轻的时候290。他差的差不多。真的吗？我最轻的时候大概280斤。现在呢？现在应该在300斤左右，往返。轻的时候可能290，重的时候可能312。那您
骨头很重，我觉得真的看不出来。是，我觉得为了直观的感受，它到底有一个，它到底是一个什么样的尺寸？拿衣服感受一下就知道了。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是球衣是吧？对，我还有鞋，可能比较有点那个，没拿新的啊。哇，这个都是这个鞋需要定制还是能买到？现在专门能买到啊。这真的就是我一个臂展啊。谢谢来，妮卡，妮卡你上来。44，把这个套在身上。哎，这个你就能感受到了。妮卡真的已经很高了，你看我穿高跟鞋，她穿平底鞋。妮卡跟你的脚比比。哇，太大了。我觉得这个滑雪的那个。哇。滑雪的也没什么。不是。这有点像你这个刚睡醒穿的这个睡衣吧，是吗？你看你有多高？漂亮。我1.78米，然后我特别不能在淘宝上买衣服，因为一买到就特别短，袖子短，裤子短，什么都短。但是这个一穿上真的。你在定制队服，你知道吗？做个收腰的。你觉得自己好小小的。好，谢谢你看。虽然身材庞大，但是谁说硬汉就没有一颗细腻的心呢？在生活中，孙明明对于爱妻徐燕就是宠爱有加。孙明明和徐燕都是黑龙江人，老家都在农村。徐燕曾是一名手球队员，两人都曾在一个体工队里面学习工作。本来只是队友的他们，却因为命运的安排走到了一起，成为了相知相恋的爱人。其实走在一起其实挺神奇的，因为毕竟不是同一类的这个运动项目。对，这训练又不在一块儿。就是怎么一个机缘巧合让你们二位走在一起的？其实我们就是现在叫以前叫体工队，现在也叫体工队。嗯，其实我们所有的运动项目都在一个院里，手球、乒乓球、举重、摔跤、柔道、田径，我们都在一个院里。篮球，所以说每天都在吃饭，在一个食堂，每天见面的机会会很多很多。最初的接触可能是在卫生所。因为那时候我受伤，他也受伤，我每天都去治疗，因为那个地方会有很多运动员去那里治疗，但是他去我也去，这么的可能接触的比较多一些。因为治疗的话不会说3分钟5分钟就完事儿，他会最起码半个小时以上。所以坐着没什么事嘛，可能就聊聊天，这可能就熟悉很多。当时怎么聊的？能不能跟我们还原一下？比如说您在那儿治这个膝盖或者脚伤的时候，哎，你哪儿受伤了呀？然后哪有像你这种眼神一看就特别的，是不是一看就是动机不纯啊？我知道，那你来一个动机纯一点的。先你也装得很正经，智商治疗治疗伤了，你别老说实话。你哪个队的？因为我和他那时候，因为我知道他是哪个队的，但是不是很熟悉，因为我从国外刚回来，他在这个院里训练。可能第一次可能就说你哪个队的？可能说我手球，也许是女篮的呢，你知道吗？之后你就问你是因为肯定你来治疗肯定有伤嘛，你的手怎么受伤的？他说什么骨折了啊？我说我这是骨折。完之后可能相互之间就会说一些病情方面的沟通，你的骨折是怎么骨折的？怎么治疗恢复啊？怎么能够进行骨头尽快的愈合呀？吃一些什么东西啊？就聊一些这些东西。那当时徐燕觉得这个小伙儿感觉怎么样？之前有没有听说过这个人？有啊，因为当时我刚进队的时候，就是他那时候还没有去国外打球，然后我们就是在一个食堂吃饭，我就能见到他。就是太高了，可能当时我看到他那种感觉，就像你们看第一次看到他的感觉是一样的，就特别惊讶，还有这么高的人。那个时候第一次见到明明的时候，有没有想到过日后有可能两个人在一块儿？没有，从来没有。为什么这么快就要否定？因为他太高吗？怎么说呢？确实，第一点确实是太高，第二就是当时我们两个就是有这个意思的时候，他要追我的时候，我就觉着不太可能。为什么不可能？因为我觉着我就是一个特别普通的一个运动员，然后他那个时候就已经很有名气了，就是在国外也好，或者在国内也好，很多人知道。那个时候就觉得他应该是个明星，然后不可能真的喜欢你。对。那明明觉得当时徐燕是哪一点吸引到你了呢？他可能怎么说呢？比较朴实。这可比较吸引一些。再第二可能个儿高，也是个儿高。那当时我觉得体工队里边个儿高的女孩也不少吧？不少，
不少啊，确实不少。那为什么就偏偏看上他了呢？除了朴实，因为可能比较来聊得来，比较投缘吧。嗯，可能在一起聊天比较聊得开，可能有一些。反正医务室就遇到这一个。啊，对对对对对对。你看媳妇儿的眼神儿。但是我第一个考虑的就是，你爸妈同意吗？你爸妈就是一听说找一男朋友都两米多了，这个。虽然闺女高，那总会有一个，就是好奇的过程。因为当时他追我的时候，我就会跟我妈，就是介绍一下，就是他的情况，然后包括他的为人，各个方面，就是包括他，我妈当时也就是侧面的打听了一下，他在我们体工队里面就是，口碑特别好。人好，在哪儿口碑人品不好，还在体育队。妈妈只能从体育队，我知道。对呀、然后那个，当时就说，我因为我也很高，然后他说找只要找比自己高的，怎么都行。哎呦，你妈的要求就是说只要比你高就行。对对。妈妈还是一个就是很开明的妈妈。对。当时有人反对吗？也有。谁反对啊？当时我身边的一些我。比较对我好的很多教练啊，包括朋友啊，都会，因为像我妈，她就没有什么任何的生活常识，她只知道多高就行。但是像我身边那些教练，他就考虑到她的身体问题，包括我俩以后未来的生活上有一些什么负担，就会去提醒我，然后各个方面之后，说实话我也考虑了很多，然后包括她对她的这个问题也都是咨询了好多，我觉得没有问题。因为我觉得，因为我本身就高，我就特别了解，就是高个的人那个心情嘛。我觉得没有什么克服不了的。对，只要相互喜欢，有感情是第一位。主要是他这个人特别好。都是因为个儿高，然后就被这个，体育队给发现了，说你应该去练体育。来，刚才咱们带了个篮球，咱们现场感受感受。你别给我，我接不了。给我吧。直接就拍脸上了，你直接扔这儿，反正吧。给我吧。哇。罗森，你有没有故意的？你有没有故意扔很高？本来我扔的太高了，就是我不是故意的，真的，但是没问题的。是吗？可以更高。我觉得马上就要过去了，就手一伸就给勾回来了，稳稳的就被接到了。你抓篮球，我看一下是什么感觉。他抓篮球就像我们抓了一个叫什么实心球，你已经玩过那个铅球应该差不多。铅球对，就这么大。他这个抓球，首先第一是手大是肯定保龄球，第二他有一定手感在里面。打篮球的估计80%都能抓起来。啊，那会儿家里的条件支持明明是打篮球吗？应该是不是？不是说他支持，是他们根本就不懂。没办法。他就是不懂，他不知道篮球这东西能带来什么东西，他也不知道篮球这东西，他知道篮球是个球，是最简单一个东西，剩下其他他根本什么不知道。那个时候打篮球的装备，练习的装备包括鞋子，因为鞋很重要嘛，包括衣服啊，都是你自己准备的还是说？衣服啥可能还好说，鞋子可能就比较困难。那时候我妈就做布鞋给我穿。穿布鞋打球可没少摔吧？那肯定是特别滑。对啊。这个而且没法练，说实话，现在想想穿布鞋是没法训练的，就因为地板又特别滑，就跟溜冰一样。其实后来就是说也通过一些，因为有做皮鞋的嘛，就做了一些皮鞋，穿着皮鞋，然后就开始穿皮鞋训练。结实吗？你可真的是太滑稽了。我第一次听说穿皮鞋打篮球也滑吧？这个皮鞋，它皮鞋底儿磨脚呢。皮鞋这个外边是皮的，就它底儿是胶的，那种就是胶的那种东西的，就是但是牛筋啊，很硬很硬很硬，很磨脚啊，很磨脚啊，没少受罪啊。因为太过特殊的身高，让孙明明最初在打球时无法找到合适的装备和球鞋。但是小小年纪的明明并没有怨言，因为那个时候他的心中只有一个想法，就是能够留在哈尔滨。虽然接触篮球晚，天赋也并非过人，但是孙明明依靠自己的勤奋努力，在篮球界打出了一片天地，事业从此蒸蒸日上。并在2012年作为北京首钢男篮队的一员，为北京首钢赢得了中职篮第一个总冠军，拿到了一枚属于自己的总冠军戒指。当然，在孙明明的整个职业生涯中，最为让他难忘的还有他在美国打球的经历。他分别加盟过道奇城传奇队和蚂蚁蓝夜鹰队，虽然没有入选些 NBA 美职篮，但是孙明明在美国的影响力也是有目共睹。
人们非常喜欢这位来自中国的小巨人，各种签名合影、脱口秀采访对他来说已经是家常便饭。2007年，孙明明还参与了成龙的电影《尖峰时刻三》的拍摄，在里面出演功夫巨人，并且获得剧烈反响。哦天哪！我想可能很多朋友都看过这个电影中的这一段啊。是。其实刚刚孙明明也说到哈，这个最大的梦想当时就是留在哈尔滨，但是没想到哎，这么一打到美国去了。是。有想到过吗？那时候说实话，因为随着篮球的深入，因为对 NBA 就越来越喜欢了。那就是不是那时候，就现在，所有的篮球运动员都喜欢去美国训练，因为说实话，美国篮球水平啊，包括个人能力，确实是他这个东西就是全世界第一，谁比不了的。说到这儿啊，咱们看看朋友圈有没有什么问题想要问。在街上的就是老百姓，他们对你的态度，你那个身高的态度有什么区别吗？其实怎么说呢？在美国也会有很多人走大街上会问，哎 ，What's up, man？ 对，跟你打招呼，尤其是完他就打招呼，他不一定认识你。对，是。哎，也会有，但是可能有的时候是 No English， 其实这是个说的很，但是你没事，咱们就刚才那状态，罗斯文来。Hey man, what up？ 哎 ，What's up？ 我不会说了，那我不会回答了。我就瞅着啊。你没什么可回答的。我不会说，我因为我是吧，我不想回答这些问题。他肯定第二，因为我不用问第二个问题，肯定会问你多高啊。第三个问题，你打篮球吗？保证那两个问题。然后你都没有答案回答。我就用一个单词、俩单词回答完事儿吗 ？No English 吗？啊，我给你提一个主意吧，你应该答应一个T数，就一啊一，我这么高。二，我好主意，这个文化衫就直接写到身上。我是在这个篮球队啊，我是篮球队员。您有没有什么建议给个子特别高的或者个子矮一点的人，就是不在乎别人看你的眼球，怎么克服自己这个？对，你自信一点嘛。我高怎么了？对不对？我高你没有。我高，我能有很多，我能达到的东西你达不到。长得高有比我帅的吗？够自恋的你。我说是，长得高没有比我帅的吧？长得帅有我高吗？对，对。现在主持人比我帅，肯定有高啊。对。对，你帅，特别帅。没，我没他高。对呀、啊。但是你的帅，你是想说这个吗？对。现如今，孙明明已经离开职业篮球舞台，夫妻俩也开始了自己的创业。2014年。孙明明开办了以自己名字命名的篮球俱乐部，主要在周末时间教小朋友们打篮球。徐燕负责俱乐部的管理，明明负责教学和指导。除了开办篮球俱乐部，退役后的孙明明事业也是多点开花，有时打打业余比赛，偶尔也涉足一些文娱活动。但是对他来说，未来的重心都将会放到家庭生活中。您现在两个人组建了属于自己的小家庭了啊。那么在日常生活当中，你们俩在家里是怎么来分配各自的工作呢？他主外，我主内。他主外，你主内。那你就负责家里打扫卫生、做饭这些的。对。那明明你会做饭吗？我就不会。没法做饭。一点都不会。那抽油烟机跟这儿呢。他都到这儿了，这个跟抽烟机没啥关系，你知道吗？我会做一，你要说不会那是瞎说，会一点点。方便面，炒鸡蛋。方便面炒鸡蛋，焖个大米饭，好久不焖了，还焖成粥。好久不焖。上次就我说我焖一回吧，焖完一看粥。可不嘛，水放多了，就多出这一指的高度、啊。我差点指的高度，跟你们对，他那个指跟我们的指不一样，啊，是不是几个指头啊？我说行，一看啊，行了，一看粥，指头太厚，水多了。你这收入来源怎么解决？可能，我在外边跑一跑，打打商业比赛、业余比赛，容易赚一些钱。完之后。他可能在家里帮我做这个篮球俱乐部，完之后底下有一些收入来源。篮球俱乐部现在红火吗？怎么样？还可以吧。是一个对青少年的篮球俱乐部，就是青少年的。
不知道二位有没有考虑到这个结婚生孩子的问题？结婚已经完事了，生孩子马上就列入计划，估预计明年肯定就比较。那将来孩子会想要他去再接触体育行业吗？根据他个人爱好吧，想以至少以这为兴趣。嗯，如果他喜欢做这个，当然咱肯定是支持。那最后呢，还有一个问题哈，我们都知道明明呢是从首钢队出来的，今年这个首钢队啊，这个也是很关键的一年啊哈，能不能够保住这个三连冠，非常的关键，就要看这个赛季的表现了。最后有没有一些什么话想对自己的前队友们说的？其实他们可能今年可能是比前两年都要困难，我自己感觉。比前两年，就首先从人员配置还有年龄结构，肯定都有困难，而且各个队的重视程度不一样。你毕竟是卫冕冠军，大家都是眼巴巴瞅着你的，虎视眈眈。但是我也希望就是我那些以前的队友能够在闵指导带领下继续卫冕成功吧。好，朋友圈有态度啊。夫妻个子高，多生孩子好。看到他们两个，让我就想起那句话嘛，爱情是无国界、无身高、无年龄差的，所以遇到了真爱，就不要因为周围的一些声音啊而放弃，所以要坚持自己，坚持真爱。好，好不好？好，下次有机会再来我们北京客做客，好吗？好，谢谢，谢谢两位，谢谢大家。好，谢谢，谢谢你，谢谢。